今天我刚刚拿到了世界黄金协会最新发布的每周市场监测报告。如果我要用一个词来概括这一周的市场，那就是震撼。在不到2天的交易日的时间之内，黄金价格暴涨了接近200美元，涨幅达到 4%。更重要的是，这次上涨完整验证了一个被市场低估的事实，即使金价已经处于历史高位，一旦出现系统性的危机，黄金依然是最可靠的避险港湾。让我先告诉大家这份报告最震撼的一个发现。世界黄金协会通过分析从1985年到2026年期间14次重大地缘政治风险事件发现，当地缘政治风险指数出现2个标准差以上的剧烈飙升时，黄金在 64% 的情况下都录得了正回报，而原油只有 36% 的胜率。这个数据彻底打破了很多人心中的疑虑，金价都这么贵了，还能涨吗？答案是能，而且涨得很凶。这一轮上涨的直接导火索就是上周末美国和以色列对伊朗发动的精准打击，导致伊朗最高领袖等高级官员丧生。伊朗随即对美国及其盟友在中东的资产进行了报复性打击，中东地区的紧张局势急剧升级，这不仅扰乱了该地区的航空运输，还影响了霍尔兹海峡的这一全球最重要的石油运输通道的正常运行。截至上周五收盘，伦敦金银协会的黄金下午定盘价已经冲到了每盎司5222美元，单周涨幅 3.3%， 这已经是连续第3周上涨了。从年初至今，黄金的涨幅也达到了惊人的 20%， 远跑赢股市、债券等其他资产。对于那些还在观望的朋友，这个数字应该足够让你重新审视黄金在投资组合中的地位了。大家好，欢迎来到浩投资的频道，我是孙浩。现在我们深入具体的数据分析。首先来看市场的对比，这个对比会让你大吃一惊。根据报告第7页的数据，在黄金大涨 20% 的同时，标普500指数年初至今几乎零涨幅，纳斯达克指数还出现了回调。更夸张的是白银，单周涨幅达到 10.8%， 年初至今涨幅超过 30%。这种贵金属与股市的背离走势，典型的反映了市场风险偏好的急剧下降和避险情绪的高涨。从技术分析的角度来看，黄金目前的走势图非常漂亮。报告第6页显示，金价在本周开盘时出现了一个向上跳空缺口，这在技术分析中被视为强势突破的信号。目前金价站稳在13日、55日移动平均线上方，短期趋势非常明确。关键的技术位我给大家标注一下，向上看，第一个阻力位在5459美元，如果突破这里，下一个目标就是5595美元的历史高点。再向下看，最重要的支持位是在5095美元，这是多头最后防线，一旦跌破，短期趋势可能会发生改变。但是新手朋友要注意的一个重要指标，9周相对强弱指标已经达到了 82.87%， 这属于严重超买区域。什么意思？就是说金价短期内涨得太快太猛了，随时可能出现技术性回调。所以如果你想现在追高，一定要控制好仓位，设置好止损。接下来我们看一下黄金上涨的背后宏观驱动的因素，这部分对理解后市走势非常关键。第一个因素是美元走势，报告的第13页美元指数图表显示，美元目前表现疲软，被55日和200日移动平均线压制，关键点位是 98.36， 这是200日移动平均线的位置。只要美元指数不能有效突破并站稳这个价位上方，对黄金就是重大的利好，因为黄金以美元计价的，
美元走弱会直接推高金价。第二个更重要的因素是美国实际利率。报告第14页显示，10年期美国实际收益率正在测试 1.60% 到 1.66% 的关键支撑区域。这个区间非常重要，因为一旦跌破 1.60%， 意味着实际利率的下行趋势正式确立。为什么这对黄金重要呢？因为黄金本身不产生利息，当实际利率下降的时候，持有黄金的机会成本就降低了，自然会增加黄金的吸引力。第三个因素是资金的流向。从报告的第10页和第17页 COMEX 持仓数据可以看到，截至2月24日，基金经理的净多头持仓达到了 310.84 吨，比前一周增加了 12.1 吨。这说明专业机构正在积极增加黄金敞口。同时，第18页和第19页的 ETF 资金流向图表也显示，全球黄金 ETF 正在经历加速流入，这代表着更多长期资金开始配置黄金。让我再给大家分析一个很多人忽视但非常重要的数据：交易量。第20页显示，随着金价创新高，黄金市场的交易活跃度也在显著提升。这是一个非常健康的信号，因为价涨量增，说明这轮上涨不是无人接力的虚高，而是有真实需求的支撑。最后我们看一下原油市场，因为它和黄金经常一起比较。报告第12页的布伦特原油走势图显示，虽然油价也因为中东局势跳空高开，目前被 82.63 美元的关键阻力位压制，还没有形成有效的突破。这也再次验证了我们开头提到的统计数据，在地缘政治危机中，黄金的表现通常比原油更稳定、更可靠。看完了上周的精彩表演，这周我们该关注什么呢？我把最重要的几个事件给大家梳理一下。首先，地缘政治风险依然是头号关注点，中东局势远未结束，伊朗的后续反应，美国和以色列的进一步行动都可能引发新一轮的市场波动。除了中东，俄乌冲突、中日在台海问题的摩擦等，都在为全球风险偏好蒙上了阴影。对于黄金投资者来说，任何地缘政治的进一步升级都可能推动金价突破当前的阻力位。其次，美国将在本周五公布2月份的非农就业数据，市场预期新增就业13万人，失业率维持在 4.3%。 但这里有一个变数，最近关于 AI 导致大规模裁员的消息在社交媒体上传得沸沸扬扬。如果实际数据显著弱于预期，可能会进一步打击市场信心，推高避险需求。相反，如果数据强劲，可能会推迟市场对美联储降息的预期，短期内对金价造成压力。但考虑到当前的地缘政治环境，即使就业数据好于预期，金价的下行空间也会比较有限。第三，中国的全国人民代表大会将在3月5日开幕，这次会议将公布未来5年的政策规划，特别是在经济刺激和货币政策方面的表态值得关注。中国是全球最大的黄金消费国，同时中国央行也是重要的黄金购买者，任何政策信号的变化都可能对全球金价产生影响。第四，欧元区将在周二公布2月份的通胀数据，如果数据弱于预期，可能会增加市场对欧洲央行进一步降息的预期，这会影响美元的走势，进而间接影响金价。对于有经验的交易者，我的建议是尊重趋势，但控制风险。可以考虑在回调时分批建仓，严格设置止损位。对于投资新手，我建议先不要重仓追高，可以通过小仓位或者定投的方式参与，把这次行情当作学习的机会，观察地缘政治、宏观数据和金价之间的联动关系。最后，无论您是哪一类型的投资者，都要记住一点：投资有风险，入市需谨慎。
黄金虽然是避险资产，但短期内的波动依然不小，一定要根据自己的风险承受能力来配置仓位。好，如果你觉得本期视频对你有帮助，请别忘了订阅、点赞我们的频道，并且打开提醒小铃铛，这样你就不会错过未来黄金白银的深度分析了。我们下期再见。